叙述：一天，汤姆发现他的一只袜子失踪了。他彻底搜查了整个房间，甚至翻遍了整个衣柜，但袜子似乎凭空消失了。最后，他放弃了，决定穿上2只不同颜色的袜子。但在一天结束时，他打开洗衣机，发现那只失踪的袜子在里面。原来，他在洗衣服时不小心把袜子和脏衣服一起放进去了，这让他感到又惊讶又滑稽。他决定以后更仔细地检查他的洗衣机。